小师妹，就算赢了你，别人也会说我以大欺小。要不你认输算了。就你话多。 张良教的不行啊！书法剑法本是同源，运在手里，须臾毫端，万毫齐发，脸上无力，练剑者。 君如其人，剑道中正，修剑修心。师兄，承让承让。切磋不是你切我，再来再来。谁要跟你再来？我们秦时明月再见。